大家好，我是小黑，今天要跟大家更新一下2026年大阪关西机场最新的入境流程，内容包含2026最新 VJW 填写懒人包、Visa QR 电子票券实测流程，怎么从关西机场搭哈鲁卡特急列车直达京都。这支影片一次讲清楚，让你下飞机不卡关、不迷路，记得一定要看到最后。下飞机之后，跟着到达指标往前走，入境的3大流程是不变的，依然是检疫、入境审查、海关申报。最大的不同会在入境审查跟海关申报这2个环节。为了让影片流畅好理解，最新版本的 VJW 申请流程我会放在影片的最后。先来看入境审查的部分，原本的流程是这样：排队到人工柜台办理入境手续，先出示护照，接着审查人员会请你出示 VJW QR Code 到机器感应，没有事先填写的人，则需要改用纸本入境卡办理。确认资料后，进行指纹扫描、人脸辨识，全部完成之后，入境审查就算正式通过。2025年4月开始，新增了一项重要功能——共同自助通关机，是日本最新推出的自助通关系统。如果你事先在 Visa Japan Web 完成登录，抵达机场后，可以在共同自助通关机上直接完成扫描 VJW QR Code、护照、指纹及人脸辨识，可以一次完成入境审查以及海关申报。这台机器目前只有4个机场才有：东京羽田机场、成田机场、大阪关西国际机场以及福冈机场。要特别注意，这台机器只限使用 VJW QR Code。共同自助通关机操作流程：先扫 VJW QR Code， 扫描护照，确认入境申报内容，确认海关申报内容，扫描双手指纹，进行人脸辨识。全部完成之后，机器会指向你前往指定的通道排队，跟一般排队不同，是优先通道。官方说明是理论上可以有效节省排队时间，但我查了实际状况，如果遇到人潮很多的时段，还是有可能会跟一般排队人流并在一起。入境审查本身等待时间未必真的有缩短，还是要等。省的时间是扫 VJW QR Code、拍照以及指纹辨识这些步骤。完成机器操作后，接着出示护照给审查人员盖章，以及贴上路许可的贴纸，没问题就能去领行李。接着依照刚刚机器上显示的英文字母，前往指定通道排队过海关，可以直接使用人脸辨识通过，省下还要再操作白色机器的时间。旧有的海关申报是要到另一台白色机器去操作，要扫描护照跟 VJW QR Code， 像我们3个人就要重复操作3次，还蛮花时间的。老实说，人多的时候，直接拿纸本的海关申请单走人工通道，可能还比较快。日本目前有实设机场不多，可以参考这张表格。共同自助通关机几个限制要知道：第一个，时间限制，大部分的机场并不是24小时开放，目前只有羽田机场第3航厦实施24小时运作，其他机场都有开放时间限制。第二个，身高限制，由于机器规格限制，身高未满135公分无法使用，所以有带小朋友或小孩的人，基本上还是得走原本的人工排队流程，跟家人或朋友同行，每个人都需要逐一个别操作机台。像我们这次是早上7点抵达关西国际机场，入境审核的时候有看到共同自助通关机，但全部都是关机状态，要到9点才会开放。再加上我们家小朋友只有125公分，出发前就已经知道这一趟用不到这台机器。结论：如果是家族旅游，尤其有带身高未满135公分的小朋友，直接走人工排队流程就好。但如果是独旅或是情侣、夫妻2人同行，使用共同自助通关机，理论上可以省下一些时间吧。会有疑问句是因为最后还是要排队等审查，除非优先通道真的只开放给使用机器的人通行，差距才会比较明显。前往这家电车南海电铁，接着教大家怎么从入境大厅前往这家电车或南海电铁。我们这次是从南口出来之后先左转，沿着通道直走，前方会看到一间捞神，在捞神旁边右转，
搭电扶梯上楼。上来之后再左转，朝着铁道的指示方向走，一路直走到底，就会看到2个明显的颜色区分，红色是南海电铁，蓝色是 JR 电车。如果你要前往南波、新斋桥、岛墩窟的话，可以搭红色的南海电铁。如果你要前往天王寺、新大阪转新干线、梅田、京都的话，可以搭乘蓝色 JR 电车。建议直接搭乘 JR 哈鲁卡特急列车，停靠站少，能够更快速抵达市区，80分钟直达京都车站。哈鲁卡车票可以事先在 Klook 或 KKday 购买，会比现场购票便宜不少。之前的影片里我有介绍过哈鲁卡换票的3种方式：绿色机器、Western QR、白色机器。要特别提醒大家，换票的白色机器已经在2025年的10月31正式停用，目前现场已经看不到这台机器了。这道原因应该是官方想主推 Western QR 电子票券。如果你想用绿色机器换票，详细操作流程可以参考左上角这支影片 Western QR 电子票。先到 Klook 官网购买哈鲁卡车票，可以选择单程或往返，再选出发地与目的地。电子票指的就是 Western QR， 实体票就是要到现场用绿色机器换票。订好票后，打开 Klook APP， 会看到你的票券画面。我们是买2位成人加1位小孩，关西机场到京都。接着要做的就是绑定车票，这里示范如何一只手机绑定多人票券。先点蓝色字成人1，会进到 Western QR Tickets 画面，右上角可以切换繁体中文。画面往下滑，点击绑定 Western QR 票券之账号，会出现票务登记画面，按下登记，第1张成人票券绑定完成。回到 Klook 票券画面，点击蓝色字成人2，一样往下滑，点击绑定 Western QR 票券之账号，按下登记，第2张成人票券绑定完成。最后还有1张小孩票，这边顺便提醒一下年龄的规定，0岁到5岁的儿童，每一位持票成人可以免费携带最多2名，但不能单独占位，就是你要抱着的意思。意思是0到5岁儿童不用买票，是免费的。6到11岁就必须购买儿童票。我们的小孩属于6到11岁，点击蓝色字小孩，一样往下滑，点击绑定 Western QR 票券之账号，按下登记，第3张儿童票券绑定完成。这样3张票就全部绑在同一只手机里了。接着随意点进其中1张票券，会出现预约座位的画面。要注意，出发地跟目的地是无法更改，只能选择搭乘日期与时间，最多可以预约1个月内的车票。选择你想搭乘的时间后，系统会显示还有空位的车次，像我们只剩8号跟9号车还有位置。接着选择你要的座位，确认车次时间与座位，最后出现预定完成。像我有3张票，系统没办法一次选3个位置，必须重复操作3次选位流程，真的很麻烦。全部选好座位之后，重新点击你的票券，就会进入票券详情页面。要特别记得，当天站在闸门口准备要进站的时候，才能按下立即使用，不要太早点。关西空港这家电车的闸门口目前设有2个可以扫 QR Code 的专用闸门，确认同行的人都到齐，已经站在这家电车闸门前，再按下立即使用。接着画面就会跳出 QR Code， 对准闸门扫描就可以进站了。接下来就是很多人都在问的问题，如果一只手机绑了多人票券，到底要怎么一起进站？像我是持有手机的人，先扫儿童的 QR Code， 让小朋友先过去。扫描成功后，画面会出现绿色的入场画面，接着再切换成人的 QR Code， 让妈妈过去。最后拿着手机的我自己再刷最后1张成人票进站。第一次操作真的会有点手忙脚乱，建议大家进站前先把票券顺序想好，动作会顺很多。Western QR 退票，原本我们的计划是先去大阪1日游，在台湾就已经先买好关西机场到天王寺哈鲁卡特急列车的电子票，结果下飞机观看京都车站附近的监视器，发现下雪了。因为我们这趟就是来追雪，当下立刻决定改行程，直接冲京都。但有一个问题， Western QR 电子票没办法改目的地，只能取消再重订。好在 Klook 票券页面有明确说明，
兑换凭证前可以免费取消，因为我们当时还没有按下立即使用，票券也尚未启用，所以微车 QR 电子票是可以免费兑换的哦。操作的方式很简单，点击票券上方的取消。取消原因，我们选择个人因素，说明栏直接填写要预定的是关西空港到京都的列车，最后按下申请退款就完成咯。微车 QR 常见问题整理，统整几个观众最常问的问题：座位可以在当天搭乘前才划位吗？可以，只要还有座位，都可以在当天出发前划位，但有可能位置不多或是已经满了。影片中到京都的车票，就是在过海关排队的时候临时购买划位的。如果买了微车 QR 电子票，但因为海关排太久，赶不上原本预定的哈鲁卡，还能变更吗？只要在车次出发前都可以更改时间。我们实测发现，即使现场临时购买，通常还是会有位置，只是剩下的不多。如果哈鲁卡想买的时间指定席已经全满，怎么办？可以选择下一班车，或者是在指定席全满的情况下，改去排5到7号车厢的自由席。自由席不需要划位，但需要现场排队入座。如果预定时间没赶上那班车，还能坐别班吗？如果确定搭不到，建议先在线上更改车次时间。如果真的来不及更改，超过原本票券时间，可以改搭其他班次的自由席。如果购买2张微车 QR 票，是2张票绑在同一只手机，还是各自绑定会比较好？2种方式都可以。如果绑在同一只手机，就照我前面教学的方式操作。如果想各自绑定，则需要2只手机分别购买车票，而且2只手机都要有网路才能进站使用。最后一个是大家最常问的问题：过海关到底要抓多少时间？这我没办法精确跟你讲，要看你抵达的班机时间以及季节。像我在赏枫季的时候，清晨6点抵达关西机场，下飞机到出关大概只花了15分钟，因为几乎没有人排队。当然2026年1月25号这一次，早上7点抵达关西机场，出海关大约就花了1个小时，最后赶上8点43分前往京都的哈鲁卡特急列车，算是压线成功。可以在排海关的时候观察现场人流状况，再决定要不要把车次延后，这样弹性会比较大。列车出发前都可以更改时间。哈鲁卡特急列车前往京都，刷完3人的微车 QR 电子票后，直接搭电扶梯往下，一边拍摄一边还要赶车，还请大家对影片多多按赞。顺便提醒一下，5到7号车厢是自由席，如果有划位，建议选前面一点的车厢，这样走的距离会比较短。像我们这次画在8号车厢，真的走超级远。上车后先把行李放好，找到票券上的座位，准备出发前往京都。哈鲁卡列车会停在京都车站的30号月台，下车后一路往前直走，一直走就会看到中央口的指标。京都车站中央口也有2台 QR Code 闸门口。出站的顺序一样，先扫同行家人的 QR Code， 手机持有人最后再出闸门。从中央口出站，抬头就能看到京都塔，这就是大家最熟悉的出口。欢迎抵达京都。2026年 VJW QR Code 申请流程，如果是第一次使用 VJW 的人，先到官网建立新账号，账号建立完成后，用信箱与密码登录系统。如果有同行家人，记得先新增同行家人资料，接着点选登录新的路径，回国预定。持台湾护照来日本旅游，90天内免签证。第一项 Visa 不需要填写，中间部分会出现你过去旅游填写过的资料，建议不要沿用。因为航班住宿通常都会不同，直接滑到最下方，选择不沿用并继续登录，按下一步。旅行名称可填可不填，抵达日本预定日必填。航空公司名称前面会显示缩写，这边帮大家整理几个常见的。航班号可以在订票确认信中找到，出发地可填可不填，在日本的联络处输入第一天饭店地址就可以。教大家一个最快的方法，先打开 Google Map， 搜寻你的饭店，往下滑可以看到地址，红色框框位置会显示邮递区号，记下这组邮递区号，回到 VCW 画面，输入刚刚的邮递区号，以邮递区号自动输入，饭店地址就会自动带出。
饭店名称不一定要填写，如果要写，就要填写英文。填写饭店电话，回到 Google Map 红色框框这里，往左滑会看到编辑选项，点进去就能看到电话号码，按下饭店电话就能复制电话了。回到 VJW 画面，直接贴上电话就大功告成。接着选择同行家人，选好后点击确认输入内容，检查资料是否正确，没问题就按登录预定，然后点击返回入境回国手续，选择入境审查及海关申报。进去后还要填写职业、国家名、城市名、入国日、航班号，前面有填过了。填好后按下一步，住宿资讯会自动带入，按下一步。入境目的选择旅游，填写在日本停留天数，旅游最多停留90天。提问事项，一般旅客基本上全部选否。最后再次确认资讯。完成后就会出现一个显示 QR Code 的选项，点进去就能得到入境审查与海关申报共用的 QR Code。同行家人部分，每一位同行家人都要重复完成上面的步骤，才会产生各自的 QR Code。如果忘了在台湾事先填好 VJW， 空服员会在机上发放入境单跟海关申报单，填写范例放在画面上给大家参考。以上就是2026关西机场最新入境流程以及 Visa QR 电子票完整实测过程。希望这支影片让你下飞机之后更顺利、更安心。喜欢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部影片见。